一般人员测度新冠肺炎，指挥中心紧急裁减522个接触者都是阴性，排除第一天接触者测得到。香港也会针对廿二天进行抗体裁减，按上再个裁减300到430人，而目前第一天接触者系未有病毒。北部的一部人员测度新冠肺炎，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因此不公布一样的名额，引起外界质疑。对亚陈时中表示，主要是二平年对一样的票头，怎不会被一样工作人员的不抗议，韩国声音的受到外界不好的对待。北部没有一样的医生，同做护理师的姓妹朋友，一条动作是一个争议吴金红投言过几点。点妹妹因被案内停业两年受托。店妹从面寒松验料去医院，只吃一副，验房没发本，没有谈什么。疫情是多几年没拍板出国旅游，故受大家都在关注了。台铁都好去推动，去年去推动了几年，就有千个班上瘾，比前年上涨的24.7%，还带动旅游业实体国力上市的头名。日本厨师被西耶对巴西来的银行神空念出同英国南非没拥有的变种病毒，是全新的武汉肺炎变种病毒。本新变种的病毒是对巴西亚马孙族来的，才听念出的变种病毒同日本念出的同相冲。